妈的多重宇宙，横扫奥斯卡，赢得多个奖项，这当然令人高兴了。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所以我们今天来稍微看一下外媒是怎么报道的。那这个片呢，我们中文叫它妈的多重宇宙，它的英文片名叫做 Everything Everywhere All at Once， 应该没错吧 ？Everything Everywhere， 他没有把这个片名写完整，三小啊，Everything Everywhere All at Once， 所以。所有一切东西，然后所有任何地方，全部都一起发生，所以这个片真的要翻成中文也不容易啊。所以 everything everywhere all at once， all at once 就是全部一起发生了。那这个很难翻的片，那讲的是什么多重宇宙？要是你没看过的话，我也不要剧透了。我坦白说，我自己看是觉得前面好看，可是到中间我会有那种 sensory overload， 就看到后来我觉得哇，好疲劳啊。所以我就不得不把这电影停下来。那停下来之后，我很坦白的说，我没有把它看完，所以或许应该把它补一下。好，但是我也看到很多影评说，因为它是去年年初就上的片，所以很多人在年初的时候就说啊，我就预测今年的奥斯卡就会是他得名的啦。欸，果然，好，所以预约奥斯卡最佳影片，果然就得了。So good for them。所以他呢，这个 Michelle Yeoh， 那他的发音啊，他杨紫琼嘛，你知道，女主角，那杨紫琼的杨呢，她的这个英文的发音倒不是我们所习惯的这个 YANG、哦、那她的发音是 YEOH， 那他们就把它发音成 Yo 这样子。为什么会念成 Yo 我也不知道，说实在的，永子琼啊，杨紫琼 Yon 可能就是 Yo 吧这样子，所以可能是广东话的发音。那它 cemented Oscar history， 所以这个 cement 这个字我们真的很常看得到，它的意思其实是水泥。所以如果你把一个东西把它 I don't know 放在水泥里面，你也看过铺的水泥地，如果有动物踩过去，那那个脚印就永远在那边了，对不对？所以如果说你今天让一个东西变成是一个 permanent， 好，就是你就像说在好莱坞不是有那个盖手印吗？盖在那个地上，有没有那个瓷砖上，不是瓷砖、啊、靠北地砖、啊、水泥地砖上留手印，那那个就是你去 cement 你的手印在那边，所以 cement 这个字大概就这样的意思。好，所以礼拜天晚上他 cemented Oscar's history， 那他变成了 first Asian person to win for lead actress， 所以第一个亚洲的赢得了这个女主角的奖这样子。那像这个报道还是用 actress 这个词，其实现在比较政治正确的用法，我们用 actor 就可以来代表女生男生了，就不用管性别了。那这里还是用 actress， that's fine with me。好，然后呢我们再往下看有些什么字，就他的那个他有讲到说这个，但他很高兴嘛，那他的这个算是得奖感言，他就有讲到，这算是他的第一句，因为我有去听，所以我就念一下他第一句说什么。So for all the little boys and girls who look like me watching tonight, this is a beacon of hope and possibilities. 这是他第一句，所以要翻译一下下，希望大家，你如果没透过我的翻译就懂，那当然最好了，可是你如果不懂的话，我们这边解释一下，我什么叫做 for all the little boys and girls who look like me。所以这些小男孩、小女孩啊，你们看起来，所以对于那些看起来像跟我一样的小男孩跟小女孩，谁跟你一样啊 ？Well， 就是亚洲人嘛 ，right？ 所以那些看起来跟我一样都是黄皮肤的这些小男孩、小女孩们啊，所以他算是对着这个亚洲人在发声这样子。好 ，so for all the little boys and girls who look like me watching tonight， 那这边这个 watching tonight 呢？不是 me 在 watching tonight， 所以这边是在些 little boys and girls， 你们今晚在看着这一幕，看着这个转播的、小男孩小女孩们这样子，好，小朋友们，所以 who look like me who are watching tonight， 所以 you are watching tonight， 那逗点后才是主词动词的开始，所以这算是一个很常见的句型 for 谁谁谁，逗点主词动词，那主词动词就说了这个奖呢算是一个 beacon of hope，这是很常见的一个 expression， 就我们说是 a beacon of light， 也常会听得到，所以这个一个灯塔，一个希望之光的感觉。那 beacon 就是灯塔上面的那个探照的那个灯 beacon， 所以它是 a beacon of hope， 所以就是一个呀，就是希望之光这样子。OK， 好，那而且以及是 a beacon of possibilities， 所以不只是希望，还有可能性这样子。那下一句他就说了，这就是梦想成真 ，this is proof that dreams do come true， 所以梦想是会成真的。而且下一句又可爱了一点，所以下一句他对了女生们说，不要让人家告诉你说你呀、啊，你的最好的那个状态已经过去了，你已经
你已经算是在这个走下坡了，这样子，好，所以你人生的精华已经过了，这样子，绝对没有这回事。所以他用这一个比较相对高龄的状态下赢得了女主角。Yeah, good for her. So, and ladies, don't let anybody tell you that you are ever past your prime. Never give up. 好，所以不要让人告诉你你已经过了你的 prime. 所以 prime 就是最高峰的概念。好，所以像很久以前，或许现在还是这么说吧，就我们讲说电视上的这个黄金时段多半就是家人在家里吃完晚饭后的这个七八点，大概就是晚上八点的时间以后，就是电视所谓的 prime time、哦、所以 prime time TV 就是八点到十点左右，是不是能够延伸到十一点我也不知道，所以就黄金时段这样子、哦、所以不要让人家告诉你你的 prime 已经过了，没有这回事，你在任何时候都能够、哦、发光发热的酷。而且我觉得这里很可爱的是，他的导演是有两位，一个叫做 Daniel Kwan， 那明显又是华人，因为这个 Kwan 就大概就是关的这个姓。那还有另一个人叫 Daniel Scheinert， 那 doesn't matter， 他们两个都叫 Daniel， 对不对？所以后来呢，只要讲到导演，他们就把这两个导演称为 The Daniels， 所以 Daniel 加个复数，两位 Daniel， 所以还有这样的处理的方式也是蛮可爱的。OK。好，所以那他这个片呢是一个 Zany 的 Sci-Fi Adventure。 那什么是 Zany 这个字可能比较少看到一点点， Zany 就是稀奇古怪荒谬可笑的，所以的确这个片就是还蛮好，很多狐狸一些无厘头的梗在里面，像例如说香肠的手指头啊什么那些的。好，所以这是一个 Zany 的 Sci-Fi Adventure， 所以科幻的冒险故事呀。那他就是聚焦在这一个他的女主角身上，所以 Center 是他的动词。So, the Zany sci-fi adventure centers on Yo's Evelyn Wong. 所以它里面女主角名字叫做 Evelyn。 那她是谁呢？逗点后加一个补充， A middle-aged laundromat owner. 所以她是一个中年的 middle-aged， 那这个好被动的形容。那她是一个 laundromat 的 owner。 什么是 laundromat？ 就是洗衣店啦。所以你看这里有 laundry 这个字，对不对？那 laundromat 就是我们理解的洗衣店，所以她是洗衣店老板。那她在这个被美国的国税局查账的时候呢，他就发现到他必须要在多重宇宙中穿梭才能够逃离这个困境。So while being audited by the IRS， 所以这个 audit 这个字就是大家都闻之色变的、哦、就是被查税了。所以他正在被 audited by the IRS 的时候，他发现到 discovers she has to connect with versions of herself from parallel universes， 所以他必须要跟就是从不同的平行宇宙中的他不同版本的自己，所以他的复数在 version 这个字上面，因为好多不同版本嘛。 So she has to connect with versions of herself， 所以他自己的各种版本加复数，来自各个不同的多重宇宙，所以多重宇宙也加复数 from parallel universes。 所以这其实算是我们学文法常常会有的一个 pitfall， 就是大家都会觉得单复数不是那么重要，可是你看这个它的写作方式就知道这其实是很重要的。 OK， 所以这句再读一次给你听。 So, 所以这个句 So the Zany sci-fi adventure centers on Yo's Evelyn Wong, a middle-aged laundromat owner who, while being audited by the IRS, discovers she has to connect with versions of herself from parallel universes to prevent 后面这个字有点 fancy 一点点，Cataclysm 是它的名词 ，OK。Cataclysm， 什么是 Cataclysm？ 就我们一般理解大灾难，大就是大灾难，哈、哦，我们可能会有 disaster 这个字，或者甚至像是catastrophe 也是很常听到的 ，right？ 好、哦，所以灾难就 disaster 这么简单。那常常讲说自然灾害，前面加个 natural disaster， 那我们也常看到这个catastrophe，right？我们还常常说这个字的发音形容词会变成 catastrophic， 对不对？好，那这边另外一个这个大灾难大变化叫做 cataclysm， OK， cataclysm。 那读一下它的 definition， an event that causes a lot of destruction， yeah， 就是大灾难， right？ or a sudden violent change， 突然的、哦、很这个很 violent， 翻成暴力的好像怪怪的，总之非常剧烈的改变了这样子。所以 cataclysm 灾难这个字的形容词不是很好念， cataclysmic destruction。 好， OK， so connect with versions of herself from parallel universes to prevent cataclysmic destruction。 OK， alright。 好，然后呢我们再往下看。
他这边最后在结尾的时候大概说了一句也蛮重要的，他认为啊，这个今天这个晚上好是一个历史的时刻，所以今天发生的这件事我们日后会记得它，并且认为这是历史的 moment。 所以他就有讲了 Thank you to the Academy， 谢谢这个演艺协会， This is history in the making， 这算是也是一个很固定的片语。 If something is history in the making，也就是这个事情正在制造历史。你可能说哦，现在的确不是历史，因为明天后天你会觉得这还是 recent event， 它是 current affair、哦、就是时事，可是可能明年这就变成了 history 了，对不对？ Right， 所以现在我们正在制造历史，所以 history in the making definition， an event happening now that will be remembered in the future because it is very important。好，所以这个还不错，这个翻译的很好。好 ，anyway， 然后再来呢，下面就说的，我们再看一个字叫做，所以即便它的这个竞争是很激烈的 ，so despite the stacked competition， Yao was the odds-on favorite to win because she was honored at nearly every precursory ceremony。先看到这里，所以虽然说它有这个 stacked competition， 什么是 stacked？stack 原则上是堆叠起来的意思。所以像你在赌博的时候，你把筹码堆成一，就是我们讲说一个，哇，一个 stack， 我没有别的字可以说了，你把筹码堆起来，你可能会说那是一叠筹码，可以，那你用英文来说就是 a stack， OK， 好，那所以我们有常有看到一个另外一个片语说是，假设你做一件事情，你的成功率不高，好，所以几率对你来说是不高的。我们就会说 the odds， 这个 odds 就翻译成几率这样子。The odds are stacked against you， 所以这个几率是不堆叠起来，然后它是对你是不利的，成功是不看好的这样子。So the odds are stacked against somebody， 这是很常看到的一个片语。OK， 好，那然后 odds 这个字，刚刚那句也有，所以我们再看一次。所以他说的 ，despite the stacked competition， Yale。Yao was the odds-on favorite， 所以这里有一个 odds-on 这个合在一起的一个，这算是可以一个 phrase 啦，就是哈。所以什么叫做 odds-on？ odds-on 就是呢，你被认为你有高的几率会赢，所以 you're rated as more likely than evens to win 这样子。好，所以被认为你的赢的几率是高的。总之说，所以它是一个被看好的。好，那杨紫琼 was the odds-on favorite to win。Because， 因为他在前导性的那一些其他的奖项，你大概知道，所以奥斯卡前面有金球奖，还有什么美国演艺工会什么什么什么工会的各种不同的奖，那他在前面这些都有赢啦，所以大家就觉得说，嗯，在这种前哨战啊，金球奖的你都已经得了女主角了，所以这奥斯卡更应该就是你了这样子。所以这里说 ，because she was honored at nearly every precursory ceremony， 所以 precursor 这个字就刚刚所说的前导啦、先驱啦、先兆啦这些的，那些也是奖嘛，所以那些奖叫做 ceremony 也 OK 的，所以这些是 awards ceremony， 所以他把它变成 precursor， 变成形容词 precursory。OK， 然后他接下来就讲到一个我对我来说也算是知道一下也好，这是冷，不能说冷知识，就废，就蛮废的知识哦。就他这边创下另外一个不是记录，他是历史上第五部片，横扫了前面的四个不同的工会奖。啊，我再说一次，它是历史上第五部有横扫了四个工会奖的影片，这样子。那四个工会，所以我这边来先读一次哈，来 ，The prize adds to a record awards season for Everything Everywhere All at Once, which became only the fifth film in history to sweep four major Guild awards。那他写了 DGA、PGA、SAG、WGA。我一个都不知道是什么，所以我找了一下，那你或许你也可以跟我一起来增加一下这个算是冷知识这样子。所以总共有四个不同的所谓的工会奖，那你知道美国演艺工会、导演工会、制作人工会，还有这个最后一个最难翻译了的 W。好，我这里都先打好了，所以先看一下，他有得到了美国演员工会奖，那演员工会就是 SAG Screen Actors Guild， 这个 Guild 就是工会这样子，所以他赢了 Screen Actors Guild 的 Award， cool。DAG 呢，你就把那个
Screen Actor 变成 Directors 就可以了。So Directors Guild of America， 那另外几个的名字都是 of America， 就是，所以它的 GA 啊，全部都是美国工会的概念。So Guild of America， Guild of America， Guild of America， 只是把前面的第一个字母，第一个 initial， 这叫 initial 吗 ？Abbreviation 的第一个字啦。D 跟 P 跟 W 是什么？第一个是 Director， 好，那 P 是 Producers， Producer 就是制作人，所以制作人工会啊，导演工会，最后一个叫做 Writers Guild of America。我认为其中里面最厉害的其实是 Writers Guild of America。怎么说呢？因为美国任何的剧啦、脱口秀啦、各种的，都需要后面有大量的写手，所以曾经有一次。在几年前吧，这个 WGA 就 Writers Guild of America， 他们罢工了以后 ，Jimmy Fallon 啦，哈，Stephen Colbert 啊，这些人，他们的 Late Night Show 根本生不出内容，因为没有写手，所以写手才是演艺工会，不讲演艺工，就是演艺圈最了不起的人，我觉得，因为没有他们生产内容，什么都不用拍，什么都不用制作了。好，所以但总之啦，这杨紫琼他们这个片。赢得了很少的这四个不同的工会奖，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厉害。OK， 好，然后另外一个我很比较也很关心的演员叫 Kiwi Kwan， 就是我们知道这个关继伟，他也赢了Supporting Actor， 好，就是那个这边看嘛 ，The Best Supporting Actor， 他就是男配角奖这样子，以及赢了当然就更不要说 Best Picture， 也就是最佳影片，好，以及还有另外六个。所以 it won Best Picture and 6 other trophies， 所以从这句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他总共赢得了7座奥斯卡，真的是太屌了。OK， 太屌了。所以身为亚洲人，欲有容颜，好，这读这个新闻都会觉得心里非常的激动哈。好，所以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